妈，这上地哪也几个那大的太阳。这个不是下雨了吗？下天咱的雨还刮风，我看咱的麦倒没有？倒啥？你看这麦都好好的嘛。你不是嘞，你知道吗？那时候咱撒的话比别人撒的多一点，我就知道恐怕他旺长麦都肯塌。妈，我的娘哎！好，我的娘啊，这真叫你说准了。看咱的麦已经倒完了，这咋弄啊？这对呀，你撒化肥撒的太多了，你看人的都没倒，咋就咱的倒嘞？咦，这也都倒完了，这一亩多地，这。不是的，这咱倒一点算呀，你可瞅瞅，人家倒到头了。咦，这咋弄法？这咋弄呀？这扶还扶不起来啊？这你这麦根本都不管扶，它跟鱼扶不一样。这咋扶呀？这跟鬼撵的，我的娘呀！这，那你这咋弄？那倒都倒了。本来我咱的麦长得还些好嘞。咦，扶不起来，白扶了。这不管扶这也都倒到头了。你看看这一亩多地的麦这也都可好了。这一亩地投资几百块钱，这不比了吗？这比呀，他又不是说死了，他这倒了，这不减产而已吗？那你咋弄？减的多，光这一半能减产这有起来的，有起不来的，看看都跟鬼撵的上这。那你咋弄？你倒罢了。这咋弄？我的娘呀！这一亩地我能减1多斤，这可好了。我这连800斤也不能占。好了妈，你再扶，你这能扶起来不能？你这扶它也起不了这。看看这咋弄这？我的娘哎！反正出来是减产了，你咋弄？这今年种麦可种拐了，你知道这还不得多留点春地的。看这地都糊了。那让的都没倒，除了咱的倒了。你再扶，你这一块地你也扶不起来，完你扶起来它还是倒。你看看地都糊了这。好了妈，你别扶了，你再扶它也是一样。这那好的麦都塌完了，看见没？跟你说哪有上化肥的时候，你别上那些。你看人虽然麦长得矬一点吧，人的都不倒。咱也不比人家上的多，人家一亩地都上20斤，我就知道上的有30斤嘛。那你不上那些，那些比人的麦长得高，它不倒吗？它一风一刮一下雨，它不倒吗？你看都糊了地，你这样扶，你这扶不起来，你扶了它还是倒。我的娘，这咋弄法？这咋弄法？好，叶子都倒了了，你看看这。你这几百斤，也就是减产几百斤的事儿，那你咋当天公不做美？你这不是，你靠天吃饭吗？是不是？人家的都没有倒，就咱家里倒了这。也有倒嘞，前面也倒了一点儿，我看到前面那块地也倒一点点儿。好，别急，这还没有长包嘞，这都倒了，这不，咦，我的娘哎！好，你别扶了嘛，你这一块地你往这扶，它风一刮，它还是顺过来。我看它扶起来点不难，扶起来点好一点呗。扶起来它也长不很好了，反正。那长不很好了，肯定是长不很好了，这100%的减产要这。我也说今年的麦好，一亩地能打1340的，这可好了。那我这800斤也不能打。你看这麦穗多好，这可惜不可惜这？你咋弄？那你再难受也是让了，你这没办法。你知不知道那一块地他没有嘞？我上那边看，我上那一块地看。好，你别去上那边看了，你这要我看着我难受。你再起凉了。我上那边那块地看，他没有哎，再看了今年咱都绝收了。好了妈，你别气，绝不了收，这只不过是有点减产而已，也最多减产也得700、800斤啊。你减产能减700、800斤不能这？能，他又不是说死了，又没事。走，先回家。我上那里看，我去看你先回去，你别气噜噜。我去看，你瞅你来